他是法国第5共和国开国元勋，是叱咤2战的传奇领袖，是撑起法兰西尊严的民族英雄。可谁能想到，这位在政坛上威严果决的伟人，在饮食上竟有着不为人知的固执与朴素。不同于丘吉尔的雪茄配威士忌，斯大林的闭醉宴会，铁托的纸醉金迷，戴高乐的饮食生活，平凡的就像每一个法国农场料理葡萄架的老人。今天呢，咱们就从过往史料中寻一寻这位被誉为法国最后一个男人藏在3餐里的铁血与温情。在爱丽舍宫啊，戴高乐的用餐时间如军令般雷打不动，午饭13点10分，晚饭20点15分。开饭前的信号是2声铜铃，第一声是在通知厨房准备，2-3分钟后的第2声则表示该上饭菜了。事实上，这并非是一种独特的仪式，而是因为爱丽舍宫的建筑面积足足有1.1万平方米，包含了369间大小不一的厅室以及数不清的连廊，而厨房到餐厅的距离相隔甚远。为了能够吃到尽量热乎的饭菜，更为了雷打不动的准时开饭，戴高乐方才想着用铜铃来提前告知仆人。值得一说的是，冬天的饭菜送到时难免微凉，但是戴高乐将军并不在乎，他在意的只有准时。至于菜品的冷热、精致程度，从来不会过多的挑剔。哪怕是对于家人而言，儿子菲利普在午餐时稍微迟到了5分钟，戴高乐就会很不高兴，用不允许菲利普吃头道菜并罚站餐厅门口作为惩戒，还告诉他守时是生活的基础。即便是到了晚年退休，回到家乡科隆贝的拉布瓦瑟庄园，戴高乐的准时饮食习惯也从未改变。退休后的他依然保持着军校时期的作息，12点准时吃午饭，吃完后在花园散步半小时，下午4点到6点继续写作，晚饭8点15分准时开饭，几十年如一日，从未有过例外。这份刻在骨子里的原则感，正是来源于戴高乐从军时的岁月。1909年，戴高乐被法国著名的圣希尔军校录取，并与未来的朱安元帅成为同窗。彼时军校的学生需要先了解军队，再进行择业，而戴高乐毅然决然地选择了最为危险的步兵，因为他认为只有步兵在战争中才能最直接地接受战火的洗礼，因此更具有军事味道。1912年9月，戴高乐从军校毕业，并于次年从军，参加了第1次世界大战。战争绞肉机凡尔登战役中戴高乐多次受伤，一度被战友认为已经是以身殉国，然而他却在德军奥斯纳布吕克等战俘营被关押了足足32个月。在此期间，身为上尉的戴高乐多次举办战略和地缘政治讲座，并结识了未来的苏联红军元帅图哈切夫斯基，两人是意气相投共同研究德军以及军事战略。而后戴高乐誓不甘心就此做德军的俘虏，他曾多次试图逃跑重回前线，但5次越狱5次被俘，每一次都被关进惩罚营进行惩罚，但他硬是凭着惊人的毅力熬到了战争结束。1918年，戴高乐重上战场，自此开始了他一生转战3000里，一剑曾挡100万士的峥嵘岁月。从政治犯到共和国总统，戴高乐用近40年的时间，将原本沦为一片废墟的法国变成了一个独立强大的主权国家。而这种种经历与奔波也让他成为了法兰西最后一个男人，同时也是我们了解他朴素饮食生活最鲜明的注脚。作为法国总统，戴高乐手握国家大权，本可以拥有最精致、最奢华的饮食待遇，可他却坚持朴素，3餐更是简单到让人难以置信。戴高乐的早餐目前无过多的记录，但需要注意的是，戴高乐不看餐食如何，但就餐时却规矩极多，比如服装必须得体，每个人只能坐在指定的位置。最重要的是7点开始必须准时。午餐和晚餐据史料显示格外的随意，菜单大多由主厨决定，他自己从不多加干涉，有时候厨房甚至打开一个蔬菜罐头，他也能吃得津津有味，从不抱怨。退休之后由于手头拮据，戴高乐的餐桌更是以家常菜为主，甚至连酒都要留着招待客人，没酒的时候只好以水代酒。通常这位退休总统每天吃的多是卷心菜、土豆、刚成风味的猪肚和猪爪，都是普通的农家食材，偶尔会有牛肉或者是烤苹果饼作为改善伙食的菜品，除此之外没有多余的菜肴。很多人不解身为总统，戴高乐为何要如此苛待自己呢？我想问题的答案来源于戴高乐撰写的战争回忆录中的一句话：在伦敦，我们通常以面包和土豆为食，我从不抱怨，因为这已经比前线的士兵拥有的多得多。作为领导者，我不能享受特殊待遇，唯有同甘共苦，才能凝聚我们所有人战胜敌人。
饮食朴素的戴高乐其实也有一些小偏好，比如在所有菜品当中戴高乐最喜欢3道菜：油煎沙丁鱼、青豌豆或芸豆和普罗旺斯鱼汤。其中普罗旺斯鱼汤更是他的挚爱。每逢周末和儿子菲利普一起吃饭的时候，他必定会喝这道以地中海海鱼为灵魂的汤。有意思的是作为虔诚的天主教徒，戴高乐周五不能吃热血动物，只能吃鱼虾，而这也是普罗旺斯鱼汤成为他周五选择的重要原因。除了偏好，戴高乐也会有一些明确的饮食禁忌。最让人意外的就是他几乎不吃水果，原因很简单，他觉得吃水果太浪费时间，削皮切块的繁琐流程对于惜时如金的他而言简直是难以忍受。但是这份坚持了一辈子的习惯，最终却被他的小孙女儿给打破。晚年的他会陪着小孙女儿一起吃烤苹果，烤得软糯香甜的苹果像果冻一样可口。那一刻，这位叱咤风云的伟人才算是彻底卸下了担子，展露出温柔的一面。并且戴高乐对甜食也毫无兴趣，即便是节日庆典，他也只会象征性的尝一口蛋糕，从不多吃。而如果说戴高乐对什么最为着迷，那一定是香烟。据说他早年是个老烟枪，但1947年为了纪念在10月28号逝世的老战友勒克莱将军，他当众宣布戒烟。对于一个年轻花甲的重度吸烟者，这近乎是一种折磨。即使是这位曾经在德军俘虏营里没有屈服的法国男人，后来也承认这个承诺把他折磨了许久。在撰写战争回忆录时他常想若能一边抽烟一边写作，该是多么的惬意但他给自己的答案只有斩钉截铁的3个字：不妥协。从此在长达23年的时间里，直到生命的终点，他再未碰过一支烟。1970年11月9号傍晚，一切如常。戴高乐来到厨房询问夫人一个地址，以便写完信件。随后，他和夫人一同走向书房。就在书桌前，他突然倒下。当天晚上7点30分，这位一生恪守纪律的巨人，在家人和忠实仆役的陪伴下，于他钟爱的家庭生活的中心安然离世。所以，戴高乐的饮食故事究竟讲述了什么呢？他讲述了一个人如何将国家所需的钢铁纪律内化为生活本能，又在家庭和隐退之后小心翼翼地守护着自己作为凡人那部分柔软温情的真实